武汉肺炎疫情升温，南韩记忆体大厂 SK 海力士证实，一名员工出现肺炎症状后送医检测，另一名新进员工曾与大邱的武汉肺炎确诊患者密切接触，要求800多名员工返家隔离。相关晶圆厂也在厂区设下重重关卡，严防病毒入侵。大动作防疫，要确保产线运作无虞。美国科学家发布第一张原子级解析度的新型冠状病毒关键部位3D 影像，有助于了解病毒如何附着，进而感染细胞。这对疫苗与疗法研发大有助益，堪称重要突破。日本钻石公主号的武汉肺炎患者被送往爱知县冈崎市。日本共同社20号报道，在该市的居民说明会上，有厚生劳动省官员发言称，只要没有像哥吉拉那样大声咳嗽的人，就不会传染。消息被外媒马上做成脸书图片，底下网友嘲讽满点。美国发明剪下、复制、贴上等指令的先驱电脑科学家泰斯勒17日辞世，享受74岁。矽谷的计算机历史博物馆19日发推文向他哀悼。金条人亚太电视整理报道。